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很高兴又和您相会在今天的中国文艺，我是主持人孟胜男。今天我们一起来继续欣赏2015年春节及元宵晚会的精彩节目。新年新气象，快乐来相伴。相声、小品，妙语连珠，欢笑满堂。歌舞、魔术，新奇绚丽，精彩纷呈。明星反串，说学逗唱，热闹非凡。中国文艺与您共赏元旦特别节目《新年喜福会》，陪您一起跨新年。恭喜呀恭喜呀恭喜你，红红的灯笼照着你。恭喜呀恭喜呀恭喜你，阖家美满都如意。恭喜呀恭喜呀恭喜你，小朋友快来常欢迎。恭喜呀恭喜呀恭喜你，老人健康有好身体。七个隆咚锵咚锵，鞭炮快乐的旋律。八个隆咚咚咚锵，五福临门好天气。新的一年都顺利，工作好，爱情甜蜜，八方金宝欢迎你，财神来到我家里。恭喜呀恭喜呀恭喜你，小朋友快来常欢迎。恭喜呀恭喜呀恭喜你，一年比一年好运气，一年比一年好运气。恭喜你，恭喜恭喜！锣鼓敲起来，张灯有节彩，喜气洋洋迎面而来。四面在摇摆，八方乐开怀，龙凤呈祥，好戏连台。你来我来，热热闹闹的精彩，欢天喜地好运来，山河痛快。你爱我爱，爱到喜出望外，花儿常开春常在，华夏澎湃。嘿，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你，人逢喜事精神爽，恭喜恭喜你。嘿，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你，春风得意马蹄驰，恭喜恭喜你呀！我恭喜你呀！好一个姿态，东方的气派，国富民强，崭新时代。把握好现在，明天更好买，看我们闪耀世界舞台。你来我来，热热闹闹的精彩，欢天喜地好运来，山河痛快。你爱我爱，爱到喜出望外，花儿常开春常在，华夏澎湃。嘿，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你，人逢喜事精神爽，恭喜恭喜你。嘿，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你，春风得意马蹄驰，恭喜恭喜你。嘿，我祝愿你呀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喜中天降，欣喜若狂，喜气临门，好事成双，好人好运金玉满堂，神采飞扬，如愿以偿，财运滚滚来，福如东海长。嘿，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你，人逢喜事精神爽，恭喜恭喜你。嘿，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你，春风得意马蹄驰，恭喜恭喜你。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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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俗话说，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。感恩是一种生活态度，是一种善于发现生活中的感动，并能享受这一感动的思想境界。一个刑满释放的浪子，千辛万苦寻找到了好人郭子，但又被郭子夫妇误解，引起了一系列啼笑皆非但又充满温情的故事。请看小品，一定找到你。观众朋友们，过年好！我正好在这儿给您拜年。
也是啊，这都几点了，还不回来？回来了。哎，小刘，快进来。嫂子，郭子在家吗？买酱油去了。哦，所长让我捎个信儿。3年前，你们家郭子指认的那个罪犯出来了。出来了。他不是判了5年吗？对，他点名要见郭子。他咋出来的？喂，他咋出来的？越狱。哦，嫂子，我还有事儿，你让郭子准备一下。越狱。吓死我了！你吓死我了！我给你买的小玩意儿。我问你，买酱油买1个多钟头啊？你去哪儿了？哎呀，别提了，你不是让我买酱油吗？我一出门碰见张大爷出院，他小孙女陪着他，那哪行啊？我就帮着把张大爷背到7楼。一进屋，张大爷非要跟我下盘棋。我们本来就是棋友，他说在医院憋坏了，那就下吧。我第1盘把他赢了，更不让走了，说你要再赢我1盘，我就请你吃酱油炒饭。他一说酱油，我想起买酱油了，我赶快出来。到了6楼，碰见6楼王奶奶陪着她家小狗下楼解手。你等会儿，小狗解手你也管？她家小狗有个毛病，必须有人吹口哨它才解手。那王奶奶吹啊？王奶奶没牙，吹不了。我在那帮着吹，我吹了半个小时啊。我上了3回厕所，小狗一滴都没有。王奶奶说他，你怎么这么犟？你怎么这么犟？这王奶奶怎么了？没牙呀！你太犟了！他一说犟，我想起买酱油了，赶快去超市。酱油呢？你等会儿，买了酱油往回走，正走着呢，嗖，从我旁边跑过去一个人，哎呦这个快呀！谁呀？旁边有人喊抓小偷，甭问，这小子是小偷。你追上啊？我能追上他？我拿着酱油瓶子，我急中生智，嗖，啪，砸着了！一下把刚要追上他那个人给砸倒了。你还能干点啥？起作用了，小偷一愣神儿，旁边的人上去按住，送派出所了。抓着了！鼓掌。老公太厉害了！给我点钱，我再去一趟。你去哪儿啊？哪儿也别去了。锁门，锁好了。坐下。啊？什么事儿？我跟你说，咱家摊上大事儿了。什么事儿？3年前你指认那个罪犯出来了。哪个？哎呀！哦，那小子不是判了5年了？越狱了。越狱？而且人家点名要找你。找我干嘛呀？你说找你干嘛？3年前你指认的，他说找你干嘛？报仇啊！来，让他来，跟他拼，拼个你死我活。我告诉你，最后他肯定还被送回去，你信不信？你就知道拼，你能不能动动脑子啊？就像刚才你说你抓小偷，结果你把人抓小偷的给砸了。人电视上都说，对付这种人不能硬拼，只能智取。啊？智取。那你说怎么智取？我的话你听吗？听。这样，你一见到他，先给他跪下。可以。你等会儿吧。我给他跪下，这辈子我就给我爸、我妈、你跪下。我话还没说完呢。啊。你先给他跪下，你就说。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不该指认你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我说这个，然后我偷偷的找机会溜出去，再找人进来把他给抓起来。这种人咱不能放了他呀！啊，你是我媳妇儿吗？啊，那太狡猾了你。讨厌。没问题，智取。记住了啊，演一遍。啊，现在我就那越狱犯，郭子。啊，我现在是那越狱犯。哎呀，郭子，大哥头发真多呀！如
果可以的话，匀给我点儿。你能不能好好说？大哥，我错了，当初我不该指认你，请你原谅我，这样行吗？特别好。哎，那什么？然后我上去把他按住，是不是这样？你烦死了！明白了，智取，我知道了。记住了。来了，我去开门。你好，大哥，大哥，我错了，当初我不该指认你。刘大哥，我送快递的。家里太脏了，房子签收一下。吸尘器坏了也不修，全靠吹呀。大哥没事吧？哦，没事儿，我教育他呢。谢谢啊。嫂子教育真有方啊。再见。起来！你看清楚了吗？你就跪，你丢不丢人呐？刚才有点紧张。有什么可紧张的你？这回真来了，我去开门。大哥，我当初不该指认你。我大哥，你们家还有份快递？今天的快递都不许再送了。满地的头发，偏说是我的，怎么可能？打扰了，大哥，再见。起来吧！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根本就演不了。我真演不了。这样，他要真来了，你躲到里屋去，我来。那不行。他是来找你的，又不是来找我的。再说了，我一个女人，他能把我怎么样？不是，正因为你是个女的，而且长得那么好看，万一他进来以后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摔杯为号，我一摔这茶杯，你就出来。一摔茶杯我就出来，一摔茶杯我就出来，就这么定了。有人吗？你别忘了摔茶杯。你快进去，声音大点，进。我去开门。跑得真快。请问这是郭子家吗？啊，是。终于找到你了，对。请问你是？我是他邻居。你好，邻居，我是他邻居。以前是他媳妇儿，现在是他邻居。哦，怎么回事啊？他走了。他什么时候回来啊？他不回来了。哦，他没了。没了。哦，对，没了。哎呀，你怎么紧赶慢赶？我可是来晚了一步呢。大哥，3年了，我天天默念着，一定找到你，一定找到你。今天我找到你了，你怎么去了另外一个世界了呢？3年前，要不是你站出来指认我，我不知道还会发生什么大错呀。大哥，谢谢你，嫂子，我谢谢你。哎，你等会儿，你先别谢我，你刚才说的话是真的。我这几年在里面吧，我好好的改造，提前2年放出来了。我出来第一件事就想找到我大哥，当面说声谢谢。好不容易找到了，挂墙上了。那个兄弟，嫂子，我更的墓地在哪儿？你带我到坟头上好好去哭一场，行不行，嫂子？兄弟，嫂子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先别着急。你告诉我跟的墓地在哪儿，我自己去行吗，嫂子？啊，你喝口水。我不喝水，你告诉我墓地在哪儿？嫂子，你干！啊！我这么大威力吗？
错了，错了啊！送快递的，不是？这不是他那个。你等会儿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刚不进屋了吗？啊！他一进来他就问我是谁，我哪能告诉他我是谁呀？然后我就，大哥，你没死啊？说谁？说你。我死了！我告诉你，这个世界上只有你们坏人死，我们好人永远不死！气死你！气死你！啊，大哥，我真是来感谢你的。哎呦，你先听他说，你快说呀！我说，说，大哥，请允许我说一件真事儿。有一个犯人，他被判了死刑，临刑前他对众人说：“我第一次抢劫抢了40块钱，当时我拿了一把纸糊的菜刀。”就是这把纸糊的菜刀把所有人都吓跑了，从此我是越抢胆儿越大，越抢劫越多呀。当初哪怕有一个人站出来制止我，我也不至于今天用真刀杀人呐。大哥，你就是夺下我菜刀的人。提前放出来了。哦，大哥，别给我演戏！以为我看不出来？找人上派出所。没有，大哥。哎呀，人家演什么戏呀？你这真的？真的？你怎么不早说？哎呀，来，兄弟，大哥，不是越狱啊，不是，提前释放。来，坐下。哎呀，好啊，你这叫浪子回头金不换。好啊，让你这是提前这回家过年。不是，大哥，我从小就没有家。明白了，兄弟，这儿就是你的家。媳妇儿下饺子，让我兄弟在咱家好好过个年。谢谢大哥。留下过年。哎呀，大哥，啊，你刚才那是唱的哪一出啊？哎呀，媳妇儿回来。怎么了？你呀，刚才把你嫂子吓坏了，不好意思，我们俩琢磨怎么智取你呢。哎呦，来，给他来个造型。讨厌。来一个，看，来呀，吓不死你！我去开门。这就对呀。哎，你早干嘛去了？哎，于所长，快进来。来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派出所于所长，我们见过了，都见面了吧？见了，没闹误会？误会闹大了啊！都解决了。哎，你这头怎么了？来，坐下说。别提了啊！刚才抓小偷，眼看就追上了，没想到他还有个同伙，啪，一酱油瓶子就把我给砸倒了。真的？这小偷我们跟踪了很长时间了，没发现他有同伙啊，太狡猾了。你们这没事就行。哎，一定要抓到他，他跑不了，我们有监控。我回去好好查查，我一定找到你。走了。哎，这小偷胆儿也太大了。是啊，比你胆儿还大。光天化日之下打警察，这不找死吗？就是啊，你说，哎呦，你so怕？什么我搜怕？是我搜怕。当时啊，我于所长。青花瓷是中国瓷器的主流品种，它以鲜亮的视觉效果给人以简明的快感。杂技与青花瓷两个不沾边的东西结合在一起，会是什么效果呢？请看下面的节目。
然芳华，戏曲集萃，堪称国之瑰宝，名角斗唱各显神通。最值得一提的是，24位耍花枪的花旦都是舞蹈演员。春节晚会前，只经过2个多月的刻苦练习，就掌握了这一身双枪翻飞的硬功夫。都是一家人，才进一家门。前世的缘分，今生的恩情。老人是根啊，夫妻同心，兄弟相挺，儿孙相亲相近。同在一个国，也是一家人。人人都为我，我也为人人。风雨里扶持，阳光下奉献，建设强国，才有家的荣。家和万事兴，国和天下平。家国安定，幸福才相宁。你好就是我好，情上加情，同心同德，家和万事兴。